云在天上飘，说明一个问题：今天风很大。所以我们今天走钓点的一个原则就是哪里避风钓哪里。看一下，那边是主河面啊，波光粼粼，搞不了。这边别有洞天，一个大号的沙坑，里边全是菱角，大概是2个小时以前，在这边开了几个菱角洞，已经都打好窝了。现在我隐约看到好像是有泡泡，那我们现在就下去试一下，看这个大回湾里能不能搞到理想中的大半鲫。呜呜冒泡，来了，漂亮！第一条大鲫鱼，好大哦，好长。这个头是不是还可以？这边不好钓，草洞太小了。个头没得毛病，很好。哎呀，哎，上草了。白条开会，钓一条太难了。来了，漂亮！不要！哎，赶快出来吧！哎呀，好难整啊！终于等到你，个头没毛病。来了！哎呀，咋每一条都要上个草呢？上午钓了5个，哎，来了，又上草，商量好的吧？这啥？哇，金黄色，微黄。来了，漂亮！现在这个小鱼非常闹，只能挂泡沫呀。
看一下这泡沫还在嘴巴里。打了这5、6、7个窝，每个窝钓个2条、3条、1条，所以这个渔获呢，看一下，惨不忍睹。大概有个10几条鱼，我倒出来大家看一下大小，这个头还是不错的。数一下有几条，2、4、6、8、10， 11条，大大小小啊。这个是最小的，看一下，这个是最大的，总共是11条鱼。感谢他们的辛勤配合，那走吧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